素颜是美丽的诗篇，花朵，花朵是多彩的花布。我是一只爱探险的蝴蝶，是一只在森林飞舞。热血表明创意无限，古今世界让我往来。我是一只爱探险的鱼儿，是深海深海悠悠。唱着多美妙的歌曲，说着海里的传奇故事。我是一只爱探险的鸟儿，是沙洲的树林追去，在森林旅行，在树海航行，在云端飞行。我是快乐的知识探险家，写下一页页精彩。